你不会喜欢我吧？还是你照过镜子吗？当然照过了。你还是喜欢他呀？他肯定是喜欢你。你别再给我安排相亲了。啊，你上次给我安排的那女孩长什么样？我真不懂你们的审美是什么样的，你们是什么样一种审美？你们不就是图她是公安局局长的女孩吗？那将来很有前途是吧？能够让我飞黄腾达？别说了，别跟我提相亲的事儿，就这样了，好吧？这第一次吗？猜。哇！我感觉。I found my love in Portofino, perché nei sogni credo ancora, lo strano gioco del destino a Portofino.M'ha preso il cuore nel dolce incanto del mattino. Il mare ti ha portato a me. 我忽然意识到，他要和一个女人结婚了，然后他们会接吻、做爱，而我只能远远地看着他。我想寻找一个能看得到阳光的夜晚。如果有一天我带不走我们的记忆，那就让我带走你吧。你不要对我太好，好的我都没有办法爱上别人。Non è più triste il mio cammino a Portofino. I found my love. 哟，我这儿有牙刷，你正好可以刷。你在干嘛？你偷我东西啊？你偷我东西啊？没有，我就是看看。班长。班长，你怎么了？那你要不要脸啊？你要不要脸？你不要脸的小三，滚出去！我滚出去！滚！走开！滚！出去！滚出去！这刚才那个，你那小兄弟，你们什么关系？这什么？重返时光水，它可以让你回到过去，你想回到的那段时间。别这么骗人的啊！你哄的谁呢？我给你的这个水，一定会有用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快点完事儿。你不想跟我聊聊天吗？我陪睡不陪聊。